好，我想先问一下哈，瑞玲姐，你是非常做自己的媳妇，对，你说婆婆的话向来是听听就好了。所以，哎，你这样讲，我们是二媳妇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婆婆现在正在听你讲，有可能哦。可是我要好好的解释这件事情，就是有时候我真的很做自己。像我刚嫁进去的时候，然后大家吃完饭都要洗碗，对不对？哦，我又每天下去吃饭，可是做媳妇总是要做做样子嘛，要洗碗。那当然，你拿什么东西来洗碗？洗碗巾没错嘛。对不对？我就去找洗碗巾，结果我婆婆就说：“奇怪嘞，为什么要洗碗巾？”她就拿了一桶，你知道，洗米水。好，我说啊，这一桶从哪里来？啊，你头到脚本不是水米物加来，从这里来的吗？就拿出来。那我想说，洗米水怎么洗？她就直接放在瓦斯炉上，先给它烧滚，然后把所有家里刚刚吃的碗放进去，然后就用她的手直接下去，没有戴手套，我还在找手套。我说啊，手套在哪里？他说没有，直接手下去，铁砂掌给他滚一下。他说以后你就要这样做，烧完了之后呢，直接用人家那个刷子有没有？人家说脏撸啊，有没有那种中刷，直接这样刷。好，下次又要轮到我洗碗，对不对？还要这样洗，对不对？我说啊，不要啦，真的，因为我没有那个铁砂掌，我就自己哦，因为没有我找不到洗碗巾，我自己在，因为我们住隔壁楼上而已，我自己偷偷藏了一罐小的，然后放在身上，然后说，哎妈，你要我来洗碗好，你先去上厕所或睡觉，我还自拿洗碗巾去洗哦。可是我跟你讲，还是被他看到了，因为我很坚持用洗碗巾，而且我跟他讲说，那个洗碗巾是完完全全不伤害人体的，完全无添加物，完全植萃的，我没有再卖任何东西，可是还是不相信，他到现在还是用洗米水，所以现在我决定就让他洗碗吧，所以我很做自己就在这边。你不让我用这个东西，那我干脆我不要洗。但是我会站在你旁边陪聊天，说哦，铁砂掌好厉害哦。你知道这个媳妇就要做这样，你要做自己，还是要鼓励他，要不然否则会觉得说哦，我假爸啊，拎到啊呢，有没有？就跟大爷一样，你们就走了哈。那我这边变成加油部队也不错。对，所以我还是很做自己，但是我还是很做他好的好心目中的好媳妇。哦，这一招好像也不错哈。好，林雨，你是洗碗的时候。你说婆婆也没有很满意你，对，其实我跟瑞玲姐有点像，我也是在那个婆婆洗碗的时候，在旁边是加油部队的那种。我说哇，妈，你真的是太棒了，你真的是家庭主妇的典范，对，你真的好会洗碗。这招真的有用吗？我跟你讲，真的有用，因为呢，我婆婆是那一种就是很单纯、善良、可爱的那一种人啊。如果你给她付出的话，她觉得她自己很受需要这样子。那其实我一开始也有抢着洗，我说妈，我来弄。然后呢，我一看我婆婆就面有难色，她说好，没有关系，那你弄好，我在旁边看。我想说哦，她可能是想要帮忙我还是什么，她想说我可能不熟新家，所以她说我要帮忙你，那她在旁边看。结果呢，是因为我洗了之后啊，发现所有的规矩都跟他不一样，他希望说这个所有的盘子啊，都要把上面所有的油啊什么都先热水冲掉，所以所有的盘子要变成白色的盘子，然后呢再用那个洗碗巾再把它洗一次，然后洗完之后呢把它再用热水再冲一次，然后呢全部都冲完之后呢再把它去沥干，沥干之后呢大概沥十分钟，他就要一个一个用这个布巾擦，擦了之后再收进去。好仔细哦。对，那后来我发现啊，我真的是实在有一点做不太到，因为有想要记得，但是总是会有一些，因为大小盘子的洗法又有一点不一样，所以后来就帮他把所有的那个盘子集中，然后把它堆起来，然后帮他泡水。所以现在还是婆婆在洗。对，但我们后来就决定要用洗碗机。对，我老公就觉得这样不行，真有一天会有婆媳问题，他就装了一个洗碗机。你老公很聪明，这才聪明。我们节目做了很多期，重点就是洗碗机就是王道。对，来找我们这个单身行不行业配洗碗机，应该很多这个集数都可以来谈到。好，除了洗碗之外，你们很多生活习惯都不一样，那怎么化解？哇，真的是就像瑞玲姐讲的一样啊，我们就是一开始试着要磨合之后发现，哎，婆婆有她的坚持的话，我们就是真的配合婆婆，因为毕竟婆婆就是活的时间比较久，要去改变她的习惯比较困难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就我们就年轻人去改变比较容易一点。那像我以前是比较大辣辣的，我的东西像如果说碗的话，我就会觉得啊，那就堆在那里就好了，或者是我放着，我隔天再洗，我有空的时候再洗。那婆婆如果你那一餐没有立刻拿过去，而且拿到水槽然后立刻泡水，她会觉得很不舒服，她是处女座的，她会很痛苦这样。那或者是衣服如果没有收好的话，哦，他就会觉得啊，那个很定得，这样就会觉得好像有点乱。对，然后我婆婆收厨余也会有她的方式，就是她很可爱，因为她很爱护小动物，所以她觉得这个厨余如果有骨头的，一定要挑出来，有骨头叫做垃圾。所以如果熬大骨汤的那种骨头，你觉得是什么？
是厨余吗？没有，是补品啊，它可以补钙啊。上面有黏肉的那一种，它要把肉剔开，肉是厨余，然后骨头是垃圾，因为它怕混在一起之后。猪吃到会给丢哦，我跟你婆婆讲，现在有厨余机，可以欢迎业配。有，我跟她讲过了，但是我们婆婆还是觉得啊，还是这样比较保险。那鱼的话，鱼肉就要剃掉，鱼刺是垃圾这样。OK， 好，问一下这个瑞玲，你婆婆做菜跟你的口味差很多，完全不同，就你看不到任何的酱色。啊，我是外省人，那我比我们山东人比较喜欢那个浓油赤酱那种感觉，一定东西要加点酱油啊，加点绍兴酒啊，才有那种镬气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婆婆家里面只有盐跟味素，那之前我还跟讲味素不要吃，对。然后我当然家做饭的时候，我记得有一次哦，我明明就要做一个青椒炒肉丝，肉丝要不要用酱油腌过？要不要用酒去腥过？对呀，这个要不要炒之前用葱段先给它爆香过？有镬气，拍死哈！这三样我全部找不到。再将我们视为珍宝，酱油，我说哎，酱油在哪里呢？他说酱油没啊，我们到刚才掺盐吗？就加吃的很健康，对，你错了，菜超咸的，一口菜我大概可以扒两口饭。然后到后来我就觉得说，这样不对，因为我淀粉会吃过多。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讲了这个状况之后，他也不谅解，他觉得哦，你想要做菜拍家有没有？我后来我到家吃饭，我都自己带两道菜下去。那两道菜都我自己炒嘛，那炒起来就是我自己的口味。那我会跟他们一起分享，我不会像说啊那种二媳妇，没有，这个菜只有我的，你会吃？没有，混在里面好吗？我就讲说，吃看，这是我炒的。然后有一次他们猪脚都是用白灼嘛，没有加什么八角那些东西，就是很简单，白连酱油都没有哦。那后来有一次要煮猪脚了，我想啊，终于轮到我了。我上去当然是卤包啦、八角啦、花椒啦、肉桂啦、酱油，对，酱油啦，对不对？那个东西一定要把它发去卤的汤汤哎。然后我是小姑，有三个嘛，就说啊，今天你们猪脚在外面买的吗？我说没有，是我卤的。试完之后哇，一试成主顾，我婆婆去买了一大罐八角，每一次她现在煮猪脚都会放八角，所以就是对，有时候就是观念上，他可能在他观念只有盐跟味素，可是在我的观念除了盐味素之外，还有很多的方法可以刺激的味觉在。我是为他们健康着想。你是实作型的哈，用实作型影响他们。对，我就实作型去影响，可是好久时间，花五六年，好久。这是一场长期抗争。对，这长期非常长。你为了围炉也跟婆婆有争执？我会呛先啊。你呛他，呛婆婆。围炉那个，围炉是最重的那一天。对，大家是不是应该喜气和乐，对不对？对。我这种又很重视仪式感，因为像以前我没有嫁的时候，我国二我就会做饭，好，那我们家就是十道凉菜，过年的时候做除夕这样子，十道凉菜，十道热菜，两个大大的汤，好，还有两个甜品，这就是我们家围炉的做法，但是全部都自己做，所以你前一个礼拜就要去冲什么南门市场、东门市场，然后去找那些料，有没有？好了，我婆婆觉得就是围炉嘛，不就是一个晚上吃晚餐吃完就好了嘛？他们只是过程，没有，我是仪式哦。第二年我就跟我婆婆讲说，我来做，好，那我婆婆就说啊，你俩为前一个礼拜，就是已经前一个礼拜在准备，因为很多菜一定要前一个礼拜，比如说海参你要发泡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虾要先买来啊，要处理啊，她就说太麻烦了，你知道在火旁边念说太麻烦了，我心里就很火。你要不要吃？我就吼我婆，啊，你要加不？你要不要加？你就点点，等我煮好饭。那后来渐渐这几年都是我在做围炉的这年夜饭，他才觉得说啊，真的有家的感觉，不是只是一个吃的过程，因为吃饱饭大家嘴巴擦擦就走，没有，那是一个围炉，所以我还是很坚持十样小菜、十样大菜、两个大汤，而且其中有一样，我一定他最喜欢吃的那个蒜，那个鱿鱼蒜，有没有？有雷霸蒜，他最爱吃，我每一年一定帮他准备。好，我要问一下吴老师，你很特别哦，你说媳妇到你家二十多年，对，上个月才第一次吃到你做的菜，这真的是好感动的一件事，你好感动，那是二十年来说他做给你吃吗？他也有空才会做，尤其两个孙子回到家，他就会弄一些给孩子吃。我是给他们家，好这样。然后，因为我不擅长做菜嘛，所以我做菜很难吃。两个孙子都说：“阿妈，你不要做，好难吃。”好，那有一天，两个孙子不在家，因为他们都去读大学，然后我
就煮了晚上的汤面啊，蔬菜汤。我看媳妇一整天在房间都没有吃东西，我就想说喊一下吧，礼貌上应该喊一下。没想到她真的出来吃哎，真的出来吃哎，二十几年。礼貌上，她突然吓到是？我吓到不是她吓到，怎么真的出来了？因为煮菜她说很难吃啊。对啊对啊，然后她真的把那个汤面啊，那个蔬菜拿去吃，我好感动。她饿了，因为对她饿了，你不要这样子，因为这么多年她从来没有，我的下厨厨艺不好嘛。那有一次有个司机在跟我讲说，一个人不能感动对方是因为诚意还不够，所以我的诚意到那一天他吃完那碗面，我说耶，终于有诚意了，终于有了，有了，哎，很感动哎，我做菜很难吃的，真的。好，这也算是两个人在这方面第一次破冰。对对，破冰了，第一次破冰。哎，那现在还吃吗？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哦，你看看，其实婆婆这么开心，媳妇吃她的东西，她就很开心，很开心啊。所以婆媳之间的这些心结，有时候没有想到都那么难化解哈。对。单身行不行？有官方的 YouTube 频道，请记得搜寻东风卫视，而且扫描我们下面的 QR code， 同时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看到我们最新的影片了。还有，我们有很多独家的好康网络影片，只在这个频道独家播放哦。记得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吧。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，包含神准算命、开运商品、开运秘法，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。